各位，这是一个恩典的时刻。耶稣说，凡劳苦担重担的，可以到耶稣说，所以可以到他的面前来，他愿意把一切的平安赐给需要的人。凡劳苦担重担的，现在我们要来领受他耶稣为我们预备的这个圣餐，这是耶稣为我们预备的，这是耶稣对我们的邀请。今天早上谁可以来有份于这个耶稣邀请的圣餐？耶稣说，凡劳苦担重担的，假如跟我一样觉得我需要主的，那么我要邀请你一起来，因为这是他的邀请。每一个我们的一生，我们都很劳碌，我们需要有一个地方让我们可以得到一点安息。凡劳苦担重担的都可以到我这里来，不是到我牧师的家里来，不是到我牧师的面前来，是到主的爱。从今天早上的礼拜到现在，唱了太多的诗歌，都提到在微笑里看见爱，在拥抱里看见爱。耶稣他要拥抱，他要拥抱你，拥抱谁？烦恼苦担重担的，愿意他伸开他的双臂，你也愿意伸开双臂，你就可以跟主拥抱在一起。他要把你抱进上帝慈爱当中。凡劳苦担重担的，愿意在生命上有一些转化，让过去的成为过去，让未来有新生的样貌。Let the old let it go, be a new me, a new person, a new life。只要你愿意的话。You're welcome。恩典之路，好吗？我回家。
长成于你的，在你的恩典里更像你，更为你所喜悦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耶稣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。你们每当吃的时候，就当这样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舍的。每当吃的时候，就当这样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我们请侍奉的长老一起来。
请记住，你跟我，我们就是在上帝国度里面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的一家人。所以从今以后，无论你到哪里去，看到了十字架，那个十字架的地方就是爱的地方，有十字架的地方就是你心里的家。你要让自己成为一个流浪汉。上帝是你跟我我们共同的天父。We have a Father in heaven. Yes.这里永远有一个呼召，你爱我吗？爱是你爱我吗？知不知道你？上帝永远爱我们，但是上帝的儿女们，你爱我上帝吗？父母永远在家里等候，他远离家庭的孩子们回家。你的生命是被上帝的爱充满的，你的一生是带着神的爱，成为爱的种子。希望你也是能够成为别人的天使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在你的爱跟呼召里面，让我们有机会连结成为一体。或许我们的家是一个破碎的家，但是我们在这里找到了一个新的家，新的连结。或许我们的过去是一个悔恨的人生的过去，充满了伤害，不管是被别人所伤害，还是我们无意当中去伤害了别人。但是就像今天传道给我们的信息，爱需要带着原谅、饶恕，就像上帝饶恕了我们，我们也要去饶恕别人，因为只有饶恕能够切断那个仇恨、不满。神啊，谢谢你饶恕了我们的罪，让我们有一个新生的样式，让我们在基督的邀请里面成为一个新造的人，我们要愿意向前奔跑一个新的人生。这里有一个新的盼望，谢谢你为我们预备这样的一个圣餐，让我们能够生命长成在基督的形象里面。谢谢你预备永福教会，让我们在这里彼此相爱，彼此学习。我们谢谢你把今天早上所有的弟兄姐妹的新生命献在你的面前，是荣耀的，是赞美的，是感恩的。谢谢你让我们在这里真成为一个新的家人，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感谢，阿们。